我扫大街没关系，我儿子别扫大街就行了。这个世界是这样的，有钱就高贵，没钱就下贱，千万别连我都不如啊。男人名叫细荣，自幼在贫民窟长大，他有两个从小玩到大的好兄弟，阿伟和辉仔。虽然都是穷苦人家的孩子，但他们却都情同手足。那时候的香港市居动荡，百业萧条，大街上到处弥漫着绝望的味道，许多人已经丧失了生活的信心，甚至是心里充满了恐惧。而兄弟三人的心中却充满了对未来的希望和梦想。今天是阿伟与女友小美的大好日子，但常年混迹街头的阿伟却连酒席钱都没凑够。喂、出来干什么？今晚的酒席钱有没有问题？没问题，包在我身上，放心吧。你搞不搞得定？搞得定，都进去，都进去。辉哥，你先把西装换了再去啊，这肯定坏了，到时候早点来啊。辉仔为了凑够好兄弟的酒席钱，便以房契做抵押，向桂丽高借了一笔钱。就在他匆匆忙忙赶回婚礼现场路上，却被当地的恶霸强哥带人拦住，目的就是来抢辉仔借来的那笔钱。眼看辉仔装疯卖傻，强哥二话不说，一酒瓶就砸了上去，瞬间辉仔的脑袋上就是一片血肉模糊。操你妈的，耍花样！我真的，你刚从贵叔那借了钱，后面的刁钻钱我他妈绝对给你，不给，不给不行，还给我，还给我！即便如此，辉仔仍是拼了命地保护了这笔钱。回到家后的辉仔为了不让阿伟担心，特意将伤口包扎了一下，换了一身西装来到了婚礼现场。吓坏了吧？你不来才吓坏呢，我做事一定有个交代的。他将钱交给细荣让他去买单，自己则若无其事地跟大家喝着喜酒。但阿伟敏锐地察觉到了不对劲，看着辉仔额头上的鲜血，他就明白肯定是出了什么事。发生什么事？没事，哪有事，这里啊急着赶来，不小心跌下去了，跌进臭宫。哎，就是这样的，飞哥跌进臭宫。到了半夜，心有不安的阿伟找到了辉仔，最后终于知道了事情的真相。他用什么打你的？玻璃瓶。十多年的兄弟情谊，阿伟二话不说，默默地捡起了地上的酒瓶。干什么？辉仔见状也不多话，操起酒瓶跟在阿伟后面。兄弟俩一前一后将强哥围住，酒瓶也哐哐地砸在强哥的脑袋上。很快强哥手下的小卡拉咪们被引了过来，混乱之中阿伟失手意外让强哥直接领盒饭，结婚的当天就闹出人命，一时之间两人也不知道该怎么办。最后两人找到细荣。什么事？我们把阿强打死了，你们想怎么办？没有想过离开这里吧。三人商量了一下，最终决定趁这个机会离开香港，打出一片天地然后再回来。可这样的决定却是苦了小美，新婚之夜就要独守空房。小弟在吗？什么事？他杀了人就跑了，我们在找他呢。细荣找到一位大佬程叔帮忙，安排三人跑路去越南。程叔叮嘱他们到了越南那边，如果有什么需要帮忙的地方可以向华哥求助，顺道让他们走私一批货交给当地的一位大佬梁哥，还可以大赚一笔钱。三兄弟来到越南，感受着异国的气息，顿时觉得人生似乎重新焕发了生机。但不幸的是，越南现在的情况比香港还要糟糕，他们刚刚抵达就遭遇了一次恐怖分子的袭击，他们携带的物品全部被捕，还被当作嫌疑犯给逮捕。在说明了是香港人后还逃过了一劫，可在这陌生的地方把大佬的东西给弄丢了，这让他们如何交差呢？刚刚燃起的一丝希望再次跌落到了谷底。最后他们打算去找华哥，看看下一步该怎么办。晚上三人去了梁哥的酒吧，细荣被眼前的一幕给吸引住，辉仔和阿伟发现心中的偶像香港歌星甄秀清竟然也在这里，但情况似乎并不是很好。善良的阿伟不忍心看到他在这里遭罪，决定帮他一把。两人偷偷约定次日在江边碰头。细荣也在酒保那里打听到了华哥。你们找我？你杀乐？磊哥，磊哥，你们先坐一坐，我有别的事情，一会儿找你们。华哥对三人的遭遇表示了同情，并问他们以后有什么计划。见识过有钱人的生活后，细荣只有一个念头，就是不顾一切搞钱，既然货弄丢了横竖都是一个死，一不做二不休，不如拼上性命搏上一搏。今天我见到军队杀人，让我学到点东西，这个世界有枪什么都有了。我怕你会越走越赶。我家要枪。华哥听了细荣的话也不反对，还打算帮助他们，这让他们百思不得其解。次日拿到武器的细荣带着辉仔打劫了一家超市，细荣也暴露出他贪婪凶狠的一面。会死人的，你看抢劫多容易，快走吧。你看他太棒就惨了，快点把钱拿来，快点。另外一边，阿伟在江边和秀清见面后才明白了原因，原来秀清是被梁哥骗到越南的，到这里之后护照也被没收了，梁哥逼着他帮忙挣钱，
甚至还要用身体陪他的贵宾，直到痴情的华哥遇到他，想把他带走，结果被梁哥狠狠地教训了一顿。听到他的经历，阿伟更是下定决心一定要把他带回香港。画面一转，就在几人准备动手的时候，他们还收到一个消息，今天会有人把一箱子黄金送给梁哥。在华哥的斡旋下，兄弟三人佯装以送货的名义骗取了梁哥的信任。梁先生，请多多指教。真是后生可畏哦。到下面坐一坐，喝杯酒，开心一下嘛，好吧。在秀清凄凉的歌声中，第一次扮猪吃老虎的兄弟三人都有些紧张，叼着华子的阿伟也为秀清的现状而难过，忍不住多说了几句。一点都不美了，阿碧没那份纯真，是谁把他栽培成这样？话刚说完，一把枪就顶住了阿伟的脑袋。年轻人，你有种，还没有人敢用这个态度跟我讲话。细荣眼睁睁地看着他为了一个女人置自己的兄弟生死于不顾，当即勃然大怒，站了起来，准备和阿伟大打出手。威仔扑倒了细荣，二人扭打在一起。梁哥看到这一幕，阴阳怪气地对着三人冷嘲热讽。就在这时，打斗到钢琴旁的辉仔一巴掌拍在了琴桌上，瞬间露出华哥事先藏在此处的武器。三人配合默契，瞬间就解决了一众小卡拉咪，同时劫持梁哥上了二楼。而此时二楼的小卡拉咪已被华哥的暴力输出解决了，他们用一枚雪茄制作的炸弹炸开了密室，里面不仅有大量的武器，还有梁哥刚刚得到的那箱黄金。阿伟遵守诺言要把秀清一并带走，没想到却遭到细荣的埋怨。你在搞什么鬼？现在还拖这个妞，是不是想害死我们？我答应过救她，就一定要带她走。你带她走是你的事，别让她连累我。不要吵了，阿荣，如果我们还是兄弟，就不要计较那么多，杀出去再说。华哥也赶来与几人会合，阿伟立刻逼迫梁哥拿出秀清的护照。而细荣满脑子都是金子，一见到金子，他的眼睛里充满了贪婪。拿到秀清的护照后，大家都松了一口气，下一步就是一起冲出去。他们用梁哥做人质，一边打一边后撤，很快便冲到楼梯。就在此时，梁哥却挣脱控制，他一把抓住秀清，对着秀清的腰就是一枪。而另一边的细荣只顾保护那箱金子。王八蛋，不要抢我的金子！抢我的金子，我让你抢，我让你抢，我让你抢！再次抓住梁哥后，几人先将秀清抱上车，做好撤退准备。阿伟也第一时间折返回去接应辉子。好像你有本事走出西宫门，做梦！闭嘴！借着雪茄炸弹的掩护下，阿伟和辉仔也成功脱身，几人也迅速逃离了此处。